我想，我永远都忘不掉顺利完成援助任务，离开武汉的那天，脱掉防护服，挥手告别，记住彼此的样子。当黎明的那道光越过黑暗，当这座城市重获新生，再次踏上这座曾经奋战过的地方，终于可以张开怀抱，畅快地呼吸。晨练的人依旧成群结队，江上日出红胜火焰，绿道上闲庭信步，凌波门前留下青春剪影。我们去黄鹤楼上凭栏远望，过江轮渡上看江水奔腾，夜晚的大桥，过往的车辆穿梭如织，江边高楼亮如白昼。听听在几近百年的林下，听着那浓烈硬朗的汉腔，这里有那么多醉人的自然风光，还有满满温情的人间烟火。烟火武汉，江河一